今天小萌车在哪里玩呢？原来在玩滑滑梯呀！不好了，滑梯轨道好像坏掉了，该怎么办呢？我们一起来把它修好吧。先把碎片整理一下吧。好了，碎片整理完了。挖掘机，你怎么更换了切割齿轮？原来是这样。推土机拿来了一块新的木板，滑滑梯终于修好了，大家又能一起开心的滑滑梯了。